兰德手水护理更快速更有效。你係咪很堅強啊？隊長的毛衣還有迪奧大影，你最近過得好嗎？情緒會影響健康嗎？呀，答案是會的。那給大家舉出7個會影響到健康的情緒啊。首先第一個有生氣，專家指出啊，你生氣的時候會面色蒼白啊，嘴唇發紫啊，手腳冰冷啊。那常常這樣子的話呢，就會導致免疫功能低下的。第二呢，就有悲傷啦。悲傷的時候哦，人體交感神經系統啊，分泌出大量的這個壓力激素，它會有讓我們的這個動脈收縮，很容易導致心臟病發作的。第三，恐懼，人在面臨威脅啊，或者是可能受傷的時候啊，就會本能的產生一種情緒，這就是恐懼了。它可能會派生出很多其他的情緒，像是緊張啊、焦慮、不安等等的。第四，憂鬱，長期處於這個憂鬱狀態呢，會導致過多的腎上腺素，還有這個皮質類膽固醇的產生啊，加快了人體衰老啊。第5個呢，我們有敵意，現代人呢，工作生活壓力很大的，每天接觸到不同的人呢，其中難免會有那種哇很難對付的人啊，你就很容易產生負面的情緒，敵意類情緒它會轉化為焦慮，長期累積的話就可能會破壞免疫系統，更嚴重的話會導致心臟受損的，也極有可能讓這個肺功能衰退得更快的。第6，多疑，就是什麼都要猜疑的，這種人呢就往往感到孤獨、寂寞、心慌，還有焦慮，天天呢都緊張不安的話，最終可能會導致心理崩潰的，然後也會因為吃不下飯啊，然後營養不良啊，就搞到身體越來越差啦。最後呢，就是季節性失控。研究顯示，在炎熱的夏季，約有18%的人是容易情緒失控的。在冬季呢，憂鬱患者就會比平時多。這情緒問題都被統稱為季節性情緒失調，嚴重的話還會引起這個機體正常功能的衰退的。我覺得這個應該很少發生在馬來西亞，因為我們前年都是夏天啦。呀，everybody，情緒真的是會影響我們的健康的，我們好好的控制一下自己的情緒吧。這時候有葉兆明的《叮蟲蟲》啊，蠻好玩。在那天當你出現，就像是一張溫暖那自然，你的心跳聲我都聽見，期望你快樂健康的發展。望着你抱緊你，世界上唯一好過新鮮空氣，你的手強制好動又得意，在你我對視，甜絲絲到痴。哦，baby，開開心心笑一下，爸爸媽媽看見你就滿足啦。無論你氧氣或口水四飛，給你靠住勁過戰機。哦，baby，嘻嘻哈哈講乜啊？跳下跳下喊下動人笑哈哈，來甜蜜到尾，每天有驚喜。就算冇晒時間食飯，行街睇戲，時間又到了喎，飲奶啦。